2017亚太经济合作会议 APEC 领袖周，两岸领袖代表虽未在镜头前有所互动，不过就国发会主委陈美玲以及 APEC 顾问亲民党立委李鸿钧两人的转述，我方领袖代表宋楚瑜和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光是10号就有两次互动。李鸿钧11号上午指出，10号晚间的领袖代表欢迎晚宴时，宋习两人因为分别坐在长条形座位的两方位子隔太远，较没有机会互动。不过，在进入晚宴前的等待区，两人其实有互动寒暄。有没有？那是就在进场的等待区，进场等待区大家都在那边，就是自然的互动了嘛，短暂的寒暄嘛。至于另外一次互动，国发会主委陈美玲在10号晚宴结束后受访指出，当天稍早的与东协领袖非正式对话活动结束后，习近平在离去之际有走进我方与宋楚瑜做礼貌性的握手寒暄。李鸿钧并提到，晚宴期间宋楚瑜与多个经济体领袖互动，还与今年主办国越南国家主席陈大光，还有明年主办国巴布亚牛几内亚总理欧奈尔合照。中央广播电台记者谢嘉欣、徐新全在越南岘港的采访报道。